白宫的重要幕僚呢，在一个餐具中，他们很正式的问他说：“你知不知道这个蔡英文的论文跟他的学位的事情，在台湾啊，还有在一些其他的地方有很大的讨论话题跟声量？那他怎么看这件事情？”结果这个在白宫有一定影响力的人，他说。前一阵子啊，我前一阵子在我在华府的一个朋友，那他本身是智库，也是学者，他跟我讲了一件很有趣的事情，我一直在思考，我也没有多说。他说他们有一次跟华府的重要白宫的重要幕僚呢，在一个餐具中，他们很正式的问他说：“哎，你知不知道这个蔡英文的论文跟他的学位的事情在？”台湾啊，还有在一些其他的地方有很大的讨论话题跟声量，那他怎么看这件事情？就这个在白宫有一定影响力的人，他说 ：“We Americans don't care about it， 我们美国人不在乎这个。”但是他听说呢，他在整个参会当中转达了美国政府对蔡英文耳朵该被打击，就说：“哎，他这个就是。”不错啊，他这些年来跟我们美国之间合作无间，而且看起来呢，他也是朝着我们共同的方向在努力，然后是罕见的，就是我们沟通没有障碍。那台美关系确实是这近年来还不错的一个发展，我乐见这样的情况呢能够延续下去。可见哦，有撒钱哦，有这个按照这个照着买单哦，这件事情是美国最关心的事。对不对？他跟以前美国一样嘛，你很多后来他要处理掉的，包括中南美洲的，包括中东的一些人，其实本来都是他 CIA 的线民，都是跟他合作密切的人，但后来因为挡了美国人的共同利益或者财路，然后就被那个被弃保嘛，而且被那个，所以我想这件事情是可以我得到就是一个很辗转的说法。好，那。这件事情让我证实的一件事情是说，你的刚刚讲的话，你知道郭台铭4年前出来选的时候，我在健身房碰到了几个很强的，这个就是已经离开早期是国民党的立委的高层的人，已经离开台面很久了，他们后来在干嘛呢？在帮郭董选举。所以郭台铭的竞选声势真的就可以用一而再一而衰一鼓作气，然后一而衰再而衰三而竭，我怎么跟蔡英文一样啊，一鼓作气再而衰三而竭。对，因为蔡英文曾经讲过这个成语，讲的结结巴巴，糟糕了，我被他上身了。所以我觉得郭台铭在那个时候的声势是最高的，我讲的是4年前哦，很多产业界的人都很高兴很兴奋，跳下来两肋插刀要帮他。现在大家都觉得说歹戏托棚了，所以我觉得如果他是真的要选的话，他应该会有很多周边的各种各样的智囊在帮他写白皮书，然后借着写白皮书跟他讨论形成政策，然后充实他的论述能力。看起来没有，看起来他做的事情就像欧富讲的，他只在做一个 one man show，是这样吗 ？Yes， 当然是这样。不过你刚才讲的蔡英文那个被美国支持这件事情呢，我有一个感触，就是哦，如果美国是这样的态度的话，那我准备把我书架上那个 John Lewis 的正义论呢扔到这个马桶里面去。你还在、啊？把海耶克的自由的宪章呢也扔到这个自治楼去，然后改放另外两本书。第一本书叫做《爱丽丝梦游奇境》，
第二本书就是阿里巴巴哈利波特，哎，就这样，嗯，就是原来我们只需要童话故事就够了，根本不需要什么正义自由的理论，原来自由主义是一场骗局。现在蔡英文他做了这么多倒行逆施的事，美国难道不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，他知道。美国难道不知道他的这个论文的这个目录页就错了79处吗？美国知道。We American don't care about it。诺贝尔会三中是弄假的吗？美国知道。美国难道不知道他把一个台大的教授，而且是新闻系的所长，并且是节目的名主持人，把人家的护照取消，还把人家这个通缉啊，还是要把人家抓去关？美国不知道有这种事吗？这不是在破坏人权吗？美国不知道吗？美国知道，但美国呢，只要钱，充耳不闻，不就是这样子吗？所以，既然美国能对蔡英文这样，那美国当然也可以去对，嗨，郭台铭那样。换句话说，美国如果布局这各种方式，只是为了他的权力的稳固，或者台湾能够继续维持着美国的利益，那我完全不觉得奇怪。对，确实到目前为止，我看的发展也是如此。所以我想，美国在执行的是萨义德的后殖民主义，嗯，这才是真的。嗯，什么新自由主义那些东西呢？真的，我们，哎呀，都是读书的时候读坏了。所以这些东西可以扔掉了，什么政治哲学都是假的。他继续在玩从16世纪以来的大航海的全球化的殖民运动才是真的。现在殖民不需要派兵了，只需要派两艘潜舰，派几艘航空母舰绕一绕，然后呢派几个这个国会议员把皮箱带大一点，把钱装好装回家就行了。现在是这种局面。啊，不听话的人就是直接扔掉哈，叫你滚蛋就是了。嗯，而且媒体反正媒体跟民调都可以被他们垄断下来嘛。嗯，哦，但有一件事我值得提醒我们的观众，就是说，如果一切只是如此的话，那应该啊到七月底就可以宣布胜负了。可是整个场面却不是如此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反正非绿联盟已经分成三大块了嘛，嗯，然后绿的不就是英明的皇太子？这个长期以来的务实台独工作者赖清德了吗？那就可以宣布谁获胜了，谁直接颁奖了。那后面请问五个多月要干什么？后面的五个半月要干啥呢？你不觉得有点古怪吗？所以正因为一切好像就此抵定，这是绝对不正常的风雨前的宁静。请问八月、九月、十月三个月要干嘛？继续讲一样的话吗？反复一样的跳针吗？不会吧。所有的新闻到了7月23以后忽然戛然而止，你认为后面的剧情要推什么上来？我们从下往回倒算，现在有游行，有郭董的全台走透透，有董事长开讲，有两边的全代会，有黄国昌他家的这个违建，前面还有那么长的 Me Too， 还有国安局被放大火烧了，还有这个陈国珀啊跟这个诈骗集团的首脑在一起，还有这个台南的88枪，还有高虹安可能要被抓去关，这些是在过去的四个月里面吵完了，那难道就没有别的了吗？嗯，难道周刊不要再卖了吗？难道各个新闻台都不需要再创造议题了吗？你有见到民进党有一种如释重负，已经定于一尊那种新的感觉吗？嗯。不是你我没有而已，是连民进党他自己都没有。嗯，那怎么能说我说错了呢？嗯，也就是说，如果用八九十三个月要弄掉一个人，换一个人上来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因为别忘了，登记的日子是11月20到24啊。嗯，这中间还有郭董可以搞联署活动啊，再可以再大闹天宫一次啊。嗯，所以郭董从此可以外号。也叫屁马温啊，他很喜欢大闹天宫，喜欢搞齐天大圣的这种游戏。你可以看到他整个表现，事实上就是一个被奉派来台湾，把这个局给搅到让侯友宜一点都没有办法安稳做好的一种态势发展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在下方点下订阅按钮，也别忘了开启旁边的小铃铛，谢谢大家。